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时超聚焦。法国骚乱在昨天前天相对比较安静，真的相对比较安静，可能是跟过了周末有关。今天星期三嘛，周末是最厉害的。那我们看这段呢，这是刚刚发出来，他没说是哪儿，发这段中心没说是哪儿，但很显然看起来呢，说句心里话，看起来这是比较和平、比较平和的。他大概是点了垃圾了，然后把路给堵了，所以你看到的是警察在那头，那这个抗议的人在这头。但是呢，这个帖子蛮逗的，啊，这个帖子蛮逗的。这是刚刚发出来，今天的事。他是毒品贩子要求这个暴徒们停止暴乱，停止暴力，因为呢已经影响了他们的生，因为已经影响他们的生意。所以这是这个人发这帖子，这是一个很令人感触的一个帖子。这是今天的法国，啊，那法国的一切呢，是今天欧洲政策的故事。有人提到过说，涛哥你忘了芭芭拉，就是瞎眼婆婆曾经提到过，那盘踞在北非的他们的宗教将摧毁整个欧洲。那在今天的欧洲呢？主要这样的人集中在德国、法国、意大利、瑞典、芬兰，大概主要是集中在很目标性很强的英国，所以他欧洲的几个大国基本上被他们占据。所以他有一个确实有一个说法，芭芭拉当时讲过，一个是核战争或者是化学武器实验室之类的爆，另外一个就是跟这个宗教乱七八糟宗教有关，它会摧毁欧洲的。那我个人跟大家解释过，一定会沦陷。有期节目我跟大家解释说了，就是摩西文明的消失。摩西文明的消失一定跟乱七八糟宗教有关。那人们现代左派的人不信宗教，就是只信他们自己，把科学崇拜宗教就是一种邪教，把科学崇拜宗教当宗教崇拜就是邪教。所以你会认为不是，我们叫多元文化，对吧？你会现在文明词没有流，没一个流氓说自己是流氓的，没有，没一个流氓说自己是流氓，对不对？马克龙说自己是最男人的，才开玩笑，真的很男人，你怎么验证啊？他妈谁能验证啊？不知道，不会验证了。有人说涛哥你这话骂人，没骂人，美国大法官，美国最新的黑人大法官在参议院当初去年问他什么是女人，他说我不能定性，因为我不是生物学家，他是不是女的得让生物学家定性，他自己不知道。今天是美国最高法院大法官，你能说我刚才那话骂人吗？是你笨蛋，你根本就没弄明白这世界已经走到这份上，真的很，这不是一个正常人的世界，这不是一个正常人的世界，这是一个完全扭曲的社会，完全扭曲的。我早跟大家解释过，20多年前听过一故事，加拿大那时候是个移民国家，那个时候小土豆当没当自由党还不知道呢，那个时候是自由党，有一个自由党当政，他的政府中的移民部长吃了一块披萨，吃了一块披一眼儿。那个人开店，那个人是阿富汗的，是哪儿的？忘了。然后吃一眼儿，那一眼儿那时候多少钱呢？1.5块，1.45块，是1.5块。没给人钱，没给那小钱。然后那小子给告了，说他们这部长说吃我一块披萨，要把我表哥给移民过来。表哥一块披萨1.45块，那部长他急了，说我胡说八道。那部长不能说我们就值1.45块一块披萨，我胡说八道，我要证明我很廉政，我辞职了。那时候辞职了是自由党的，你现在这不是这东西了。马克龙，我们要跟大家解释的是马克龙。马克龙说话了，马克龙说话，他的基本概念是指说，面对今天的法国现状，
他给大概250个市长，250个市长250开会，说一定要对社交媒体实施戒严令。这是今天的男人，如果你愿意把他叫做男人的话，他自己也说自己是男人，他有老婆嘛，对不对？谁知道现在有老婆的是不是男人，不知道。那这就我早跟大家解释过，我刚才跟大家说的很简单 ERPs 那个时候的人他还知道辞职呢，他没有，他是对的，他是永远正确的，他没，这是人说涛哥你想说什么，今天道德沦丧的程度，作为今天大国的领袖，我想讲的是这个，没有任何一个人会对国，这些领袖们没有任何一个人会对国家负责任的，没有任何一个人会对他的选民负责任的，因为他上台就是利用选民，愚弄选民，利用选民跟愚弄选民就是现在的政策，投其所好，就这么简单，它代表着整体的沦丧、堕落跟沦丧。那如果它正确的话，它必须得找替死鬼呀。所以昨天马克龙开会说了，跟市长们说了，他正在考虑，当事情失控时，封锁法国全国的社交媒体。那原因就是骚乱。你看，250名，对一群约250名的市政当局说，市长们说，我们需要考虑年轻人使用社媒，事情失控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切断它。崇尚民主而缺德的人，而羞辱道德者，崇尚民主而认为神性是神棍的人，你不是人呢，你是个纵欲者，人不能够纵欲的，借助各种名望而纵欲的，你是人吗？人是神造的，你侮辱神。我讲的是这意思，我们讲了一个道理。所以但反过来，它就是道德沦丧的标志，就是人什么叫道德沦丧，背离神性，背离你原始的人的初衷，对吧？这就离神就越来越远。这我觉得道理也很简单，就说你西方宗教吧。亚当夏娃被逐出了伊甸园，然后神说你们结婚生孩子吧，就生了俩，哥哥把弟弟给杀了，就留下一哥哥，对不对？然后黄鼠狼下耗子，一窝不如一窝，就下一窝不如一窝，再一窝不如一窝。人说涛哥你这话不好听，进化论，进化论是不是？他说越来越走向人了，其实是越来越背离神了。都是人自己糟蹋自己，说你们家科学糟蹋你自己，还别人侮辱你，不是侮辱，还回家吃打卤面就得了，还侮辱你，侮辱谁呀？当人结婚的时候是与神背道而驰的，这是伊甸园的故事，说神让他们俩结婚的，他们俩就配这个，神说你们俩别吃果子，他为什么吃啊？那段你不提了，那么他们俩住在一块生孩子，你说那是神的指示，我都给你练好了，现在人他们太鸡贼，还天天捧着圣经，是不是？我觉得很可笑，真的。有人还我信教是吧 ？So what？ 然后马克龙说：“这一切我们需要在寒冷的光线下进行真正的辩论。”他不是人，什么叫寒冷？冷血动物。什么叫冷血动物？我们不要激情，我们要冷血。什么叫冷血？我们叫冷静。什么叫冷静？那就差他，你有人去埋汰他了。那法国的反对党的领袖，那个女的在议会里好一通埋汰他。
我个人觉得无所谓，没有什么谁上去谁下去 ，Who cares？ 谁当总统不总统，不关你的事儿，也关不着我的事儿。他表现的败落，所以马克龙今天的故事，现在的这个说法，就像今天的白宫刚刚被证明那有可卡因是一样。他们是一，这是一个层面，就一回事儿，真的就一回事儿，没什么的。代表着整个，我就这句话，西方文明的整体衰败。啊，摩西的文明打打包回家收了，这圈结束了。摩西文明结束了。上周马克龙表示说，社交媒体在发挥了巨大的作用，造成这种动荡。说这个枪杀17岁男孩的警官的个人资讯在网络上被披露。是你来了这些人，是你们家国策把这些东西给弄到你自己国度里，是你毁了这个国家，你把监狱全打开了，然后说哎呀那个人怎么杀人了，怎么这些东西，马克思主义到他死他也没见着马克思这个社会主义实现是什么样，但他们的理论基础，今天习近平杀人的基础就在那儿。习近平只敢称自己是思想，没说自己是主义呢，他有点够不上去。思想能拼凑，主义他凑不了，主义那是完全是魔鬼类，那个灵就是魔鬼类，他有点凑不上去，他凑上去早就主义了。对，人说那为什么凑不上去，王沪宁水平不够，凑不上主义，才那凑上他早给你凑上去了。法国总统呼吁呢，在平台要负责任，他负责任吗？他是一个最不负责任的人。部长们星期五见了抖音跟另外一个媒体的代表，这是司法部长见的，说你们要采取法律措施惩罚参与非法的社交媒体的使用者。他会逼那些社交媒体，他会罚他们的钱，啊，他会整他们，这样的话，社交媒体就会拿出他们自己的政策，就像现在 YouTube 似的，就封杀一切了，对吧？封杀一切，谁被封杀了？所有这些国民被封杀了。为什么可以封杀？为你服务一个独裁者诞生了，马克龙就是独裁者。我早跟大家解释，现在是宦官主政，一定是这个。任何听那批评者说这是对言论自由的限制，像那这样的话就跟中共国伊朗朝鲜是一样的了。说这种分散力挑衅是非常糟糕的做法。是数字部长办公室回复了相应警告，说从技术上是可能的，但不是正在考虑的，原则上不应该排除任何可能性。那显然部长跟他的说法呢多少有一点对立，啊，他不愿意去承担责任，技术上是肯定的，但是呢，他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，正常人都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，对不对？他说已经抓了4000多人了，暴力在减少，其实是暴力在减少，整个这个故事呢，透显出今天的法国总统的那种非正常人的品质。